嫁给厉晨云的第3年，宁叔依旧是港城所有女人都羡慕的对象。先生对夫人也太好了，上次夫人只是咳嗽了一声，他立刻给夫人做了全身体检。嫁给全国最权威的医科圣手，许愿我下辈子也这么幸福。宁叔勾唇笑了笑，对护士的这些谈论早就习以为常。他正要照常找厉晨云产检，却因房间里传来的争吵声顿住指尖。先生，等一下还是要把夫人的腹中的孩子流掉吗？这已经是第3次了。我说过，只要宁叔怀孕就给她流产，不管是第几次。男人冷淡的声音狠狠刺进他的耳膜，宁叔脸色瞬间惨白，甚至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为什么？夫人一直很想怀上您的孩子。助手陈诚有些激动。厉晨云沉默良久，嗓音寒凉刺骨。因为3年前的那场手术，我把宁叔的一颗肾割给了心婉，所以他注定这辈子都不能生儿育女，否则就会一尸两命。宁叔的头皮轰的一声炸开，耳边只剩下尖锐的耳鸣。他踉跄着后退，不小心磕到了门口的花瓶，发出啪嚓一声脆响。厉晨云锋利的目光呲了出来，谁在外面？陈诚出来查找，却没看到人影。先生，外面没人，可能是只野猫。宁叔不知道自己是怎么出的厉氏医院，他跌跌撞撞走在路上，只觉天旋地转，胃里一阵阵的干呕。厉晨云，原来你真的爱苏心婉。他无力地滑跪在地上，想起了第一次见厉晨云的场景。4年前，父母车祸离世，他从万千宠爱的港城千金变成了没人要的孤儿，和妹妹宁堂相依为命。他开始没日没夜的酗酒，每隔几天就要进一次医院。直到第3次，那个冷若冰霜的主治医生摘下口罩看着他，皱眉道：宁叔，不开心，有很多办法可以消遣，没必要这么折腾自己的身体。那是他第一次看到厉晨云那张帅到惊为天人的脸。他带他去蹦极、滑雪、飙车、攀岩，做一切他不敢想的极限运动。终于，在一次次尖叫和释放中，他感觉自己的枯萎的心又活了起来。宁叔爱上了他，疯狂地、无可自拔地。他开始追求她，热情又张扬。可从小到大，异性缘好到爆棚，号称港城男人梦中女友的宁叔，却在他面前屡次碰壁。她穿着红裙子，倚靠在迈巴赫上，风情撩动头发。他目不斜视地从旁边经过。他佯装胃疼，在他家门口堵他。他只是打电话让司机送他去医院。他带着苦心钻研做出的饭菜去医院送饭。他只是淡淡扫了一眼宁叔手上的烫伤，抽屉里有药膏，我很忙，别再来了。宁叔彻底泄了气，却在一次宴会上遇到身中烈药的厉晨云。禁欲冷淡的男人此刻面色潮红，毫无章法地吻她。那一晚，他丢盔弃甲，主动做了他的解药。宁叔曾以为厉晨云是爱他的，然而第2天，苏心婉慌张地冲进他们的房间，看到了这凌乱的一幕。他红着眼眶跑出去，却被一伙绑匪绑走，糟蹋了身子，染上了肾病。事情发生后，厉晨云猩红着眼眶，抽了1天1夜的烟，喝了无数瓶酒。宁叔慌了，他看不懂他眼底的情绪，也不明白苏心婉为什么会有这么激烈的反应。最后，厉晨云什么都没说，带他去民政局领了证。婚礼上，他穿着婚纱奔向自己心爱的人，却意外被松动的吊灯砸伤，进了医院。手术前，厉晨云沉着声音向他许诺：宁叔，相信我，你一定会没事的。那场手术是他亲自操刀的，很成功。从那以后，他对他越来越好，无微不至，亲力亲为。但他的身体状况却大不如前，感冒、咳嗽、荨麻疹接踵而至。曾经港城最骄傲张扬的红玫瑰，今年缠绵病榻，连怀上的孩子也接连流产。对不起，阿云，真的对不起。他在厉晨云怀里一遍遍忏悔，男人也红着眼眶一遍遍安慰他。他一直以为他的身体虚弱是那场意外的后遗症，却没想到是因为她的丈夫亲手割掉了她的一颗肾，换给了苏心婉。她通红的眼眶中有几分是因为愧疚，又有几分是因为爱。宁叔已经不想知道了，他只知道，如果厉晨云的心里最要紧的人不是他，那这个男人，他宁叔死也不要。他联系律师，拟定了一份离婚协议。宁叔的目光在最后一句确系感情破裂、解除婚姻关系上停留了一瞬，然后一笔一画签上了自己的名字，每一个字都力透纸背。厉晨云，他轻声道：这一封信是永别。宁叔回家找厉晨云签字，却发现门外停着一辆救护车，佣人神色焦急道：夫人，不好了，心婉夫人的肾病不知怎么又严重了。苏心婉脸色苍白，昏厥在担架上。下一秒，厉晨云的电话打过来，宁叔沉默一瞬，点了接听。话筒中传来他在远处指挥所有人的声音：所有人准备换肾手术的东西，以防万一。紧接着，厉晨云拿起电话：阿叔，有个病人和你一样是特殊血型，性命垂危，你赶快来一趟医院。他口中的病人正是苏心婉。宁叔的一颗心像是被死死拧碎，他正要拒绝，电话那边却传来一声高喊：
先生，新的肾源找到了，是个小孩，也是特殊血型。电话那头倏然一静，厉晨云把手机开启飞行模式，快步走出去。男孩女孩多大了？女孩9岁，叫宁堂。信号猛地被切断，轰！一声惊雷在宁叔的脑海中炸响。宁堂是他亲妹妹，是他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一个亲人。他几乎是冲着电话嘶吼道：“厉晨云，你住手！我妹妹不能捐肾，她有凝血功能障碍。”厉晨云，住手！然而电话那头只剩无尽的忙音，刺耳的铃声乍起，是医院打来的。宁小姐，您妹妹被人强行带走了，她的凝血障碍马上就治疗成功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医生急切的声音凌迟着他的耳膜，只剩阵阵轰鸣。他抖着手拨打厉晨云的电话，却一次次被拒接。厉晨云的短信下1秒发了过来：安静，我在手术。他被拉黑了。短短几个字把宁叔彻底逼疯。他发疯般向厉家的私人医院赶过去，却终究晚了一步。他赶到的时候，换肾手术已经做完了。宁堂静静躺在手术台上，身下滴滴答答流的血已经积成了一个血洼。他跌跌撞撞去找医生，却得知所有的医生都跟着苏新婉转移走了。然而最近的救护车也要20分钟后才能赶到。姐姐9岁的小女孩脸色苍白的像雪。糖糖，我在呢，姐在呢。宁叔看着血流不止的伤口，几乎绝望。糖糖笑得有些吃力，姐，我们今天也是打完针就回家吗？宁叔搂着她纤细的坚强，人哽咽，对，等一下我们就回家。他笑得开心了些，眼皮变得沉重。宁叔心痛到几乎干呕，坚持一下。糖糖，别睡，姐求你了。怀里的温度越来越冷，宁叔的心也被一寸寸撕碎。救护车赶到时，宁堂的身体已经凉透了。宁小姐，请节哀。医生叹了口气，他呆呆地坐在血泊中，巨大的悲戚感铺天盖地涌来，将他的喉咙死死扼住。他在这个世界上唯一一个亲人也没了。他像一具行尸走肉一般抱起妹妹的尸体，麻木地向外走去。拐角处，他碰到厉晨云那辆熟悉的布加迪，车里面传出激烈的争吵声。先生，您明知道在没有对宁堂充分检查前不能直接手术，她可是夫人的妹妹。我知道。厉晨云急促的声音传来，但是新婉的情况，再不手术就来不及了，好不容易才又找到和新婉匹配的血型，宁叔没事，宁堂也不会有事的。陈诚叹了一口气，问道：您当初接近宁叔小姐，是不是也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她的血型？车内陷入死一般的寂静，宁叔紧紧抿着唇，等着男人的回答。或许是吧。厉晨云嗓音冷淡，却将宁叔的心彻底撕碎。他凄然一笑，好似被生生挖去一块灵魂。原来他曾以为的救赎，不过是一场明码标价的交易。说出这句话后，厉晨云心中莫名有些难受。他轻咳一声，低声道：宁叔，他不是一直说之前的那次婚礼没办好，一直是他心里的遗憾吗？3天后我会给他补办一个盛大的婚礼，然后好好对他。那宁堂换肾的事先不必告诉他，让他安心准备婚礼。国外新到的那批补药和补剂，强身健体是最有效的，你给他送过去，我再好好研制几个药方。是，先生。布加迪疾驰离开，尾气腔的宁叔惨红着眼眶干呕。陈诚的电话打过来，他摁下接听键。太太，先生说有一些补品需要您签收，您方便回家一趟吗？还有，先生说他明天陪您去试婚纱和钻戒，已经约了您最喜欢的设计师。他张了张嘴，泪就不受控制地掉了下来。不必了。厉晨云，我的糖糖已经死了，那个爱你的宁叔也已经死了，是你亲手杀死的。宁叔没有回家，而是带着宁堂的尸体连夜去燕京做了伤亡鉴定。厉晨云在港城一手遮天，他奈何不了，却也要给宁堂讨个公道。宁小姐，和我们主人做交易，可是要付出代价的。你们要多少钱，说就行。她依旧美得惊心动魄，只是鼻梁上多了一副墨镜，遮住了她肿得核桃般大的眼睛。不要钱，我们主人要宁小姐您这个人。对面的人递过来一纸婚约，宁叔的脊背猛地一僵，葱白的指尖在手心掐出白痕。他听说金圈太子爷是个阴质暴虐的天残之人，命不久矣，正在四处找冲喜新娘。良久，他嗓音极淡，答道：好啊，我答应了。他本就一无所有，如今只有一个愿望，就是让宁堂安息。嫁过去不就是守活寡吗？他不怕。我们需要3天准备时间，主人会亲自去港城办这件事，然后接您回燕京。他点点头，喉咙有些涩，我知道了，我会尽快让厉晨云在离婚协议上签字。3天，厉晨云原本和他定下的婚礼也是3天后。宁叔迅速在婚书上签下名字，乌发垂落，遮住了他嘴角转瞬而逝的悲伤。厉晨云一夜未归。第2天，他回来时怀里抱着苏新婉，女人刚刚做完手术的，
脸色苍白，靠在他肩膀上，看向厉晨云的眼神满是眷恋。两人的举止哪里像叔嫂，说是新婚夫妻也不为过。宁叔抱着波斯猫团团，赤脚踩在冰凉的地板上，听着厉晨云事无巨细地叮嘱管家，把家里重新按照新婉的喜好布置一遍，我要亲自照顾嫂嫂。是，先生。新婉喜欢白色的地毯，把这块暖色的换掉。她对玫瑰过敏，任何房间都不能有一片玫瑰花瓣。她刚刚做完手术，要住在地气最暖、朝阳的屋子里。话落，整个别墅陷入一片寂静中，所有人都看向了宁叔。所有人都知道，宁叔最喜欢玫瑰，最喜欢那间朝阳的屋子，最爱在那块暖色的地毯上和团团玩耍。他垂着眼睫，摩挲着怀里猫咪的耳朵，连头也没抬。厉晨云似乎也意识到了什么，皱眉看向宁叔，阿叔，今晚他刚刚做完手术，你应该体谅他。宁叔终于抬起头，勾唇讽刺，我说不行，你就不给了吗？你从我这里拿走，又送给他的东西还少吗？他语气冷淡，袖口里藏着的手却止不住地颤抖。他的肾，宁堂的肾，他不是全都拿走换给苏新婉了吗？这桩桩件件，哪一个是他拒绝了就管用的？苏新婉脸色白了白，咬唇扯了扯厉晨云的衣袖，阿云，弟妹既然不欢迎我，我还是走吧。宁叔，厉晨云的脸色瞬间沉下来，眼神带着警告，你别太过分。他轻飘飘一句话，却让宁叔纤细的肩膀颤了颤。人的心，原来真的能偏成这个样子。厉晨云把他的健康，他生儿育女的权利和他的爱，全都给了苏新婉。如此，他犹嫌不足。好，厉晨云，那你就都给他。在眼泪掉下来的前一秒，宁叔蓦地转身离开。得不到的爱，他不要了。宁叔和团团一起待在宠物房，偌大的别墅，这是唯一他能待的地方。苏新婉温柔的声音隐约传来，阿云，弟妹是不是不高兴了？你要不去哄哄她？男人嗓音冷淡道，不用管，宁叔性子娇气，磨一磨也好。宁叔攥紧手中小小的盒子，死死咬着唇，那里面装的是宁堂的骨灰。姐姐不哭，等糖糖长大了保护你。记忆中的小女孩穿着病号服，手里拿着魔法棒挥舞着。好，姐姐等着。医生说糖糖的病很快就治好了，姐姐带你去迪士尼好不好？好。宁堂银铃般的笑声还在耳边回荡，一转眼他就躺在了这个小小的盒子里，一句话也不和他说。宁叔抱着腿蜷缩在角落里，泣不成声。房间外，厉晨云一直在亲自给苏婉添置东西，祝贺她出院。嬉笑的声音阵阵入耳，喧闹的仿佛另外一个世界。入夜，厉晨云终于回到主卧。宁叔靠在床边，手边放着一壶凉透的茶，散发出淡淡的苦味。他看着他，突然惊觉宁叔瘦了很多，原本就纤细的手腕此时更是瘦得像一把骨头，轻飘飘的，好像随时都会消失。阿叔，你怎么还没睡？他放柔了声音，将宁叔抱在怀里。今天的事你别不开心，大哥死得早，嫂嫂只有一个人，身子又弱。明天我准备给嫂嫂准备办个生日宴会，你也帮我参谋参谋，你们女孩喜欢什么？男人看着他，声音透露着激动和欣喜。宁叔的喉咙像被一团棉花塞住了，他轻声问厉晨云，你还记得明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他皱眉，什么日子？宁叔的脸一寸寸变白，他勉强扯了扯嘴角，没什么。明天是他父亲母亲的忌日。自从结婚之后，厉晨云每年都会在这一天陪他去祭拜宁父宁母。为了照顾他的情绪，他也从不在这一天庆祝什么，只是安静地陪着他度过这一天。可是现在他忘了，那个曾经爱他护他的男人，此时满心满眼都是苏新婉。宁叔深吸一口气，压下翻滚的情绪，拿出离婚协议。他将上半部分遮住，只留下签字那一栏，推到厉晨云面前。男人皱起眉，这是什么？还不等他回答，门外却忽然传来一阵嘈杂。先生，不好了，苏小姐中毒晕倒了。厉晨云的脸色一白，飞快地大步走出卧室。新婉，你怎么了？宁叔怔了一下，正打算跟过去，却被忽然折返的厉晨云吓了一跳。他将门狠狠推开，脱口而出冰冷的质问，宁叔，你做的蛋糕里加了什么好东西？新婉就是吃了你做的蛋糕后晕倒的。看到宁叔枕边的盒子，他倏然冷笑，宁叔，你长本事了，敢在蛋糕里下毒。宁叔震惊道，我没有。你不信我？他眼底赤红，指着苏新婉清白的面色和嘴边吐的白沫怒斥道，你要我怎么信你？你害了新婉一次还不够吗？说完，不等宁叔解释，就一把夺过他手中的盒子，向窗外狠狠一丢，阿杂东西！不要！宁叔尖叫着去抓，却只看到盒子在空中裂开，灰白的骨灰像雪花一样纷纷扬扬落了满空，被一阵风吹得无影无踪。咔嚓一声，他似乎听到自己的心被活生生敲碎成了几万个碎片，再也拼不起来了。厉氏医院3楼病房，还好新婉只是心悸，没什么大事。
厉晨云替苏新婉擦了擦额头上的汗珠，替她盖好被子。宁叔呆立在病床边，双手攥着空空的盒子，像一个木偶。厉晨云回过头，看到他这样，心脏像是被什么堵住了，喉咙一阵阵的发酸。他抿唇，将宁叔拉进怀里。女孩娇俏明媚的眉眼完全失去了往日的色彩，变得暗淡无光。对不起，阿叔，是我错怪你了，蛋糕是好的。他把下巴抵在宁叔的头顶，一下一下抚摸着他的脊背。然而，厉晨云发现宁叔一直在攥着盒子，无意识的发抖，停都停不下来。阿叔，你怎么了？这盒子里装的是什么？他温柔地弯腰去看宁叔垂下的眼睛，却被他眼底密密麻麻的红血丝吓了一跳。厉晨云终于意识到了什么不对劲，他有些慌了。你不舒服吗？我去找个诊听器。他匆忙离开，病房里只剩宁叔和苏新婉两个人。苏新婉睁开眼睛从床上坐起来，脸上笑意刺眼，根本不像生病的样子。宁叔，为什么你永远都像一个狗屁膏药一样，甩也甩不掉呢？你难道没有发现，每次只要我略施手段，你就会像一条狗一样被打得爬不起来？他缓缓凑近宁叔耳边，冷笑道，就像当年那场无中生有的绑架。宁叔看到苏新婉眼底的得意，声音沙哑道，当年的绑架案是你自导自演的？没错，还有你婚礼上的小插曲也是我做的。苏新婉勾唇冷笑，阿云是我的，你敢抢我的男人，这点教训还请你和你妹妹笑。那巨大的震惊和愤怒将宁叔笼罩，他眼底漫上一层血色，抬起手狠狠抽了苏新婉一个耳光。笑纳？我抽你一巴掌，你也请你笑纳。宁叔抽得极重，苏新婉的脸颊瞬间红肿起来。贱人，你敢打我，就不怕阿云教训你吗？苏新婉尖叫咒骂。听到厉晨云的名字，宁叔先是僵了一瞬，随即勾唇冷笑，没错，他不会帮我，所以我的仇我自己报。他双手左右开弓，又在苏新婉脸上抽了2个耳光。啊！苏新婉疼得尖叫，正想还手，却听到了门外的动静。他眼神倏然发狠，宁叔，你信不信阿云永远都会选我？说完，他骤然向窗外跌去，同时死死抓住宁叔，带他一块跌了出去。窗外是树满了尖刺的灌木丛。苏新婉带着哭腔喊，阿云，救我！宁叔要杀了我！厉晨云像一支箭一样冲到了窗边，看着同时跌落下去的两人，目眦欲裂。陈诚跟在他其后大声喊，先生，只来得及救一个人，您快做选择。厉晨云的目光紧紧缠绕在宁叔身上，却在下一秒伸出手抓住了苏新婉的手臂，将她稳稳抱在怀里。他劫后余生般抱紧苏新婉，嫂嫂，还好你没事。苏新婉泪眼朦胧地缩在厉晨云的怀里，嘴角得意的笑容刺痛宁叔的双眼。狗皮膏药！苏新婉唇形一张一合，无声对宁叔说。那一瞬间，宁叔的四肢百骸都被灌满了冰碴，心脏痛到麻木。他绝望地闭上眼，身体像一只断了线的风筝般重重跌进灌木丛中。厉晨云，原来你真的从来没爱过我。砰！宁叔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他回到了3年前那个暴雨如注的黑夜，那个像噩梦一般的夜晚。他赤脚站在血泊里，抖着手拨打救护车的电话。接线的是个男生，嗓音低沉冷静，你好，请说。宁叔竭力稳住声线，我们在滨海大桥上出车祸了，我爸爸妈妈都晕死过去了，你们快点来，求求你，求求你。电话那头的医生迅速说出一系列急救方案，让他照做。女士，坚持住，我们很快就到。救护车来得很快，那个医生也跟了过来，他依旧冷静指挥着，抢救措施准确又迅速。这一次，他终于在梦中看清了那个医生的脸，是厉晨云。原来，当年抢救他父母的人就是他。在巨大的打击下，宁叔的大脑出于保护机制，模糊了那天的记忆。这就是为什么他在再一次见到厉晨云时，会有一种莫名的安心和依赖感。他是他在危急关头的救命稻草，带他走出父母车祸离世的阴霾，赋予他灰白的世界一抹艳丽的色彩。可是转瞬之间，他却被按在了冰冷的手术台上。厉晨云戴着口罩，举起手术刀，眼睛背后的黑眸闪着冰冷的寒意，准备活生生将他开膛剖腹。不要，阿云，我是宁叔，求求你不要！他惨叫着，挣扎着，一遍遍喊他的名字，然而回应他的只有手术刀划开皮肉时令人牙酸的咯吱声。宁叔，这是你欠的债。说完这句话，手起刀落，血喷溅到男人洁白的衣角，他置若罔闻，手中握着一颗鲜活的温热的肾脏，那是他的左肾。啊！宁叔尖叫一声，从睡梦中惊醒，对上一双熟悉的黑眸。厉晨云眼底一片青黑，布满了红血丝，像是在宁叔床前守了很久。阿叔，你醒了。他握住宁叔的手，惊喜道。宁叔几乎是反射性瑟缩了一下，猛地把手抽回来，冷冷看着他。厉晨云被他的动作弄得嘴角的笑意一僵，
心里像是被一团棉花牢牢堵住。他抿唇，阿叔，当时那种情况，我只能救离我最近的人，况且今晚他确实是被你推下去的。宁叔苍白的唇颤抖着，不可置信地望向他。我没有推他，是苏新晚自己拉着我摔下去的。厉晨云看着他，眼底满是失望。宁叔，我一直以为你是一个善良的女孩，没想到你现在满嘴谎话，实在太让我寒心了。他张了张嘴，却一句话也说不出来，泪死死凝在眼眶里不肯掉下来。你不用做出一副多么委屈的模样，新晚脸上的巴掌印就是证据。宁叔闭上眼，别过脸去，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浸湿了枕头。他嗓音颤抖，厉晨云，如果我说当年苏新晚的绑架案不像你想的那样，你信吗？房间里陷入了短暂的沉默，男人叹了口气，别这样，宁叔。宁叔攥紧的手心无力地松开了。他忽然笑了，笑得整个人都开始颤抖，轻声问，厉晨云，你对我到底有没有过一点点爱意？厉晨云好看的眉眼皱在一起，一下又一下替他顺着气，阿叔，我爱你，我当然爱你，不哭了好不好？后天就是我们的结婚3周年纪念日了，我们再办一次婚礼好不好？他将唇抵在他的额头上，又轻轻吻上宁叔通红的眼眶，我再重新娶你一次，等新晚的病好了，我就把他送回老宅，我们还像以前一样。宁叔躺在病床上，眼神怔怔地看着天花板。厉晨云，从3年前你亲手挖掉我的肾的那一刻，我们就回不去了。不知道是不是担心宁叔的缘故，苏新晚的生日宴，厉晨云没有回去参加。他一直在医院寸步不离地守着宁叔，给他喂水喂药，一点一点照顾他的身体。他给他讲医院的各个科室发生的趣事，惹得一众小护士笑得直不起腰。他给他包补身体的药膳，为了调整到最好的效果，甚至拿自己做实验。他一遍遍查看他的病历，生怕错过一点细微的变化。宁叔又听到护士在他的病房外议论，你说厉医生这样的绝世好男人朝哪个方向磕头才能接到？你可别想了，俊男配美女，厉医生的另一半一定得是夫人那样的绝世大美女。另一个护士忽然插嘴，可是夫人对厉医生的态度好冷淡啊，是不是吵架了？瞎操心什么？哪次夫人生气不是立马就被厉医生哄好了？你们就等着看吧，我打赌最多冷战到明天早上。那我赌今天晚上，毕竟夫妻没有隔夜仇骂，这些话传到病房。厉晨云低笑了几声，佯装发怒，你们几个瞎说什么呢？吵到夫人，小心我让科室主任扣你们工资。以往宁叔总会在这时候悄悄羞红了脸，可是这次他只是抱着水杯安静喝水，连眼睛都没抬一下。厉晨云的心里有种莫名的感觉，宁叔好像变了。在这里签个字吧，我看上了城南的一套房子。宁叔拿出离婚协议。厉晨云还没来得及细看，他的手机铃声突然响起。新晚2个大字让他皱了皱眉，彻底无心看协议的内容写的是什么。他迅速在最底下签上了自己的名字，起身去门外接电话。宁叔接过离婚协议，看着上面龙飞凤舞的厉晨云3个字，轻轻呼出一口气，他终于解脱了。他拿出手机，给那个神秘的号码发去短信，完成。那边几乎是秒回了一句话，明天早上我去接你。宁叔摁灭手机，心中的大石稳稳落下。然而门外不知电话那头说了什么，厉晨云的脸色骤变。他先是大声拒绝了什么，然后在电话那头女人的泣不成声中，痛苦地闭上了双眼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但这是最后一次。晚上，宁叔忽然感觉小腹一阵一阵的抽痛，他一开始还能忍住，可紧接着那股疼痛越来越强烈，他额头上渗出豆大的汗珠，全身仿佛被活活撕裂。意识模糊间，他艰难地伸出手，晃了晃床边支着头打盹的男人。厉晨云，男人一瞬间惊醒，焦急地攥紧他的手，你怎么了，阿叔？肚子好痛，我的孩子。宁叔紧咬着唇，俏丽精致的小脸血色尽退。他眼前一阵阵发黑，意识彻底消失前，厉晨云握着他的手，眼底是化不开的浓重。阿叔，会没事的，一切都会没事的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宁叔似乎又躺在了那个冰冷的手术台上，身下骤然一空。滴滴，机器冰冷的声音响起。厉医生，夫人的胎盘已经完整取下来了，立刻送回别墅。宁叔醒过来时，病房里空荡荡的，只有他一个人。外面天光大亮，阳光层层洒进屋子里，他身上却是彻骨的寒冷。昨晚手术台上听到的那句话像一句魔咒，狠狠刺进他的心口。夫人，你醒了，先生要我好好照顾您。宁叔推开护士的手，不顾他的阻拦，跌跌撞撞地走出了厉氏医院的大门。他一路走，一路咳，嘴唇被寒风吹得干裂出血。不知走了多久，终于回到了厉家别墅。脚上的鞋不知道什么时候跑掉一只，他却完全没发觉似的，匆匆走了进去。眼前的一幕赫然映入眼帘。那间温暖朝阳的房间里，苏新晚靠在厉晨云怀里，正一勺一勺喝着药。他吐了吐舌头，软着声音撒娇，阿云，好苦。厉晨云似乎是笑着摇了摇头，然后放下碗，
拿起一颗蜜饯放在他手上。再喝一口，好不好？苏新婉撅着嘴不肯听话，男人沉下声音，不是你说的，把刚剥出来的胎盘下药能最快治好手术的后遗症吗？还不快喝完？他勾唇，阿云，是不是我说什么，你都会答应我？男人回答了什么，宁叔已经完全听不到了。他整个人像是被抽去了魂魄，噗的一口鲜血喷在了花坛上。胎盘，他腹中那个孩子的胎盘，被苏新婉拿来下药了。这个念头让他脑子里强撑着的那根弦瞬间崩断。胎盘是厉晨云亲手剥下来的，和他的那颗左肾一样，和宁堂的那颗肾一样。厉晨云，原来你对我的好都是为了苏新婉。他拖着破败的身体，抱着团团强撑着走出厉家别墅，想去警局报警。可宁叔流产后的身体太过虚弱，又遭受了巨大的打击，他的身下开始淅淅沥沥的流血，血迹触目惊心，从别墅门口开始蜿蜒了整整一路。他身上穿着白色的病号服，脸色透明的像雪，好似被身后的大房子抽干了所有生气。艳红逼人的玫瑰，此刻只剩一只枯败凋零的花茎。直升机的轰鸣声传来，宁叔抬起头，看到的却是一张熟悉的脸。金圈太子爷，竟然是他！他用最后一丝力气伸出手，被那个男人稳稳抓住。替我的孩子还有宁堂报仇。宁叔眼底迸发出惊人的光，一字一顿道：我要他血债血偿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厉晨云端着药碗出来，连忙给医院打电话过去。阿叔醒了吗？他有没有不舒服？先生，夫人自己跑出去了。什么？厉晨云沉下声音，下一秒他震惊地看着地上大片大片蜿蜒不断的血迹。这是谁留下的血？他脸色变白，心中迸发出一种强烈的不安。就在这时，陈诚匆忙跑进来，脸上的神情是厉晨云从未见过的惊慌。怎么啦？他听到自己干涩的嗓音。陈诚跑得几乎断了气，话还没说出来，他竟双膝一软跪在了地上。宁堂，宁堂，宁堂怎么了？厉晨云擒着他的肩膀，怒吼一声，快说！陈诚咬着牙，大声道：宁堂早就死了，这是律所刚刚送到公司的，夫人和您的离婚回执单。